然后就是他很善良。嗯，你呢？对，我呢？你还会反问啊？会啊。OK， 年轻貌美。当然还有，当然还有，当然还有就是善良。对。干嘛抄我的答案？他们很害羞，他们很低调又很害羞，我们就一次，但是我们停留的几秒好不好？我平时是可以亲很多次，但因为我太太第一次这样。其实我们在那个婚礼之前，我有很刻意的避开，看到老婆这一套婚纱，不管是他们在选婚纱的时候，还是他们定妆的时候，我都很刻意的避开这一套。对，然后今天是第一次看到，然后第一次看到的时候是在，因为我们校友有一个就是，家人在教会里面的一个观礼，那在那个观礼是我第一次看到我岳父牵着我太太出来。那也是我第一次看到这一套婚纱，其实我那个时候真的很感动，对，那个时候是真的非常非常感动。那个当然有这个热泪了，热泪，对。有还是有吧，人生只有一次，感觉还是要努力一下。我们两个都有特别瘦身一下。对，那天生丽质比较不一样，我需要后天努力。没有，不要这么客气啊。因为我蛮喜欢小孩的，所以那个在我们圣经的教导也是生养众多了，就是好不好？现在要回答了，可以可以，好，好了，好啊。对对对对对，没有，就是其实我是很喜欢小孩啦，然后当然我觉得慢慢顺其自然，然后就是看后面，我觉得越多越好嘛，啊，越多越好，想要几个？想要只要我太太答应我都可以了。他那个时候是说一个球队，我想说我考虑一下。嗯，对。那个橄榄球队，橄榄球队。好。好。好好回答。我好像每次都讲同样的话，就是觉得他心里很善良，对，就是有在交往的过程当中，很常看到就是他很善良的那一面，这样子。你呢？对，我呢？你还会反问啊？会啊。OK， 年轻貌美。当然还有，当然还有。当然还有就是善良，对。你干嘛抄我的答案？